地的网友们，大家好！今天是9月26日，很久，因为身体原因呢，没有跟大家一起聊天了。今天呢，我跟大家来聊一聊中国的外汇管制。对于外汇管制呢，我一直在木兰访谈呢，跟大家探讨就是将自己的人民币资产呢全部换成美元资产。这样的话呢，在中共巨变以及中国巨变以及外汇管制的时候呢，您的资产才能够保值，才不至于在这种巨变之中呢损失个人的生命和财产安全。那么我们知道，看到龚贵先生在9月22日的直播呢，大家也能看出端倪。郭先生呢在跟西方的政要，在美国的邻近的一个国家，也就是加拿大和美国的边境呢，有一个地方呢，跟大家一起聚会，一起开会。那么这个开会的内容呢，今天郭先生呢在郭 media 也跟大家透露了一些。那么具体的内容呢，就是在西方文明国家呢，他们对于中共乌托邦以及对中国的高层的内幕呢，已经不像1年前一样的这种知晓度。现在呢，在最近的几天，习近平带领着韩正以及张又侠他们呢一起去沈飞集团去审查视察，在抚顺以及这个东北以及二炮，他们都去一些重要的接见一些重要的人，在友谊宾馆下榻，以及在金城宾馆接见一些中共高层的内幕的这些政治人物。那么从西方国家对习近平以及对中国的这种了解度呢，大家呢能够看出来，在中共内部的高层有一些动向呢提前会被西方文明国家所知晓。这也是西方文明国家对于中共乌托邦的这种长期的这个独裁以及专制体制的这种警觉度，而且呢，对于中共这个即将出现的这种巨变呢，也是有非常高的关注度的。那么习近平做了专列，在非常密切的跟韩正带领着韩正一起呢，那么对于西方文明国家以及一些政要的猜测，那么韩正什么时候代替李克强的总理位置呢？王岐山对于19大以来的演的这个戏的政治目的是什么呢？中共的乌托邦呢，他们的以黑打黑，他们的这个一切的这个运作呢，那么已经到了摧枯拉朽的时候。在一个微小的事件或者是一个爆发性的事件出现的时候呢，那么有可能这个政党呢会摧毁以及灭亡。我们看到郭文贵先生呢，在1年半以来的爆料革命呢，已经改变了这个世界对中共的看法，改变了以前的这个中共乌托邦对这个西方文明国家的这种民族主义的输出民族扩张以及对于关于中兴事件的这些间谍活动呢，西方文明国家已经高度警觉，并且呢已经采取了行动。这个我们可以看出，这半年多以来的中共的这个中美贸易战呢，也能看出来，现在呢，美国是绝不罢休，也绝对不会妥协。那么将来呢，中共可能面临着是单边主义要自己自力更生了。那么离开了文明社会，中共能够自力更生吗？这个是大家众所周知的将出现外汇的一些巨变。我们知道，就是美元一直在坚挺，人民币呢也在节节败退。那么郭先生对于香港的这个港元呢，也是抱这种非常悲观的态度。那么港币呢，有可能这个币种呢随着中共对香港的渗透呢，那么这个币种有可能消失。那么人民币呢，也可能出现巨量的贬值。如果爆贬的话呢，
您如果没有及时将您的人民币资产换为外汇、换为美元的话呢，那么在这场危机中呢，可能会备受损失。那么在这里呢，我还是提醒大家如果有能力或者是有渠道，还是继续换汇，还是换汇。好的，我继续跟大家一起分享郭先生的视频。前所未有的巨大市场变化，特别是外汇我会告诉你，人民币也有可能会跌破8到9在国内你想再换外换美元，那难了去了。香港的股市和上海的 A 股的股市包括特别是外汇市场，你们会想象不到的变化，我无法形容。但是这个成功的机会有多大呢？大概我谦虚点说1/1，不谦虚的说也9000万分之一。但是结果大概都在5号、6号、7号，不超过8号，一定会揭晓。战友们，一定会揭晓如果是这个事儿发生了，那战友们，你们将目睹了一场历史上前所未有的一场惨战喜马拉雅革命也将走向一个新的阶段。台湾同胞、港澳同胞从此生命将可能得到巨大的改变什么台湾蓝金黄，爱台湾爱台湾爱台湾就不爱台湾了，知道吗？这个澳门赌场那就是很多就关门了，那香港那就别提了，那就是彻底改变了港币能不能存在几乎是很难了。我就说到这儿就说到这儿，这是一个事儿。还有一个小事儿一个小事儿，大家的未来也不超过10天，大家会看到一个更大的，大家都是呼吁了多年都不敢相信的一系列的政策出台。这个出台将对我们所有的人的生活也将以特别是中国人带来巨大的改变，巨大的改变亲爱的战友们，巨大的改变，我再说一遍，巨大的改变然后亲爱的战友们，你们也会看到在海外里边多年靠募捐骗钱的海外伪类们会受到他们无法想象的惩罚特别现在这个维什史诺那个王八蛋史诺，这个本来已经是 default 你了就是到法庭，你这个你不应诉，最后2天来了，哎呀，自己拿着来了，我又来应诉来了他以为他自己这个可以拒绝不到庭审判，但是我从你开始，你帮了大忙，还有维什，你天天的搞水军，伪劣，还有海外的伪类们，真的是你们帮了我大忙了。就像昨天美国的一个司法部门人说，郭先生，你帮我们闹清楚了海外这么多年这些人是怎么活着的，他们怎么骗我们政府钱的，他们怎么是靠募捐钱的，他们跟一个私下的一个民运说话说，你们为什么恨郭文贵？他们说很有意思，郭文贵要不出现，这几年这个中国反腐，中国抓企业家，中国这个国有企业化，大多数私人企业都跑到海外来都得找我们，那我们就做正批帮他们，我们赚大钱了。可以说我们20-30年酝酿最好的机会，海外民运，结果这个机会被郭文贵给砸了，所有人都恨郭文贵。但是我告诉你，亲爱的战友们，所有我告这些人的，所有绝不妥协，记住我从绝不妥协，不但不妥协，我会让他连根拔掉。接下来你会看到这些伪类们会受到什么样的所在国的惩罚就这3件事这个记住了从明天开始起，未来的1星期，我只发文字推这国媒体也有可能是1天2天不发，大家不要挂念，不要着急。另外一个，香港的股市、香港的汇市，上海的股市，
台湾的股市、台湾的汇率将可能将天翻地覆的变化，可能啊1/1可能啊。第三个，海外的伪类民运们将遭受到一系列的重大国家政策打击，包括盗国贼在海外的资产，哎呀，这句话说中了啊，某些非法资产啊将受到依法的打击啊，咱给他来个隔空取钱，而且一定让他比他疼10倍、10000倍、100倍啊！这在未来就在7天，也就是说10月的5、6、7、8就会有基本定局。亲爱的战友们，谢谢你们给我发来的那么多信息啊，都太有用了，太好了。特别是啊，别说了，不说了。特别那位姐妹儿啊，从内部发给我那些文件，特别关键啊！非常非常感谢。为了保护所有帮助给文贵提供信息的啊，这个喜马拉雅的功臣们，我就不一一在这感谢了，来日方长啊！谢谢，咱为所有的战友们祈祷。